中秋佳節，橫濱 FC 香港踩入屯門激鬥，踢了32分鐘，找到屬於他們的優勢。李家耀得到王威的幫助，相當聰明地將球送入網，橫濱靠這個入波領先上半場。不過一球優勢換邊之後，一下子就煙消雲散。黎耀昌把握到禁區一時間的混亂，成功抽了球入網，64分鐘場波還原基本步。对横滨来讲，更加恶劣的状况出现在6分钟之后，牙牙咋咋的莫斯奥替屯门反超前，以为是禁打，李家耀最后关头就打救横滨，要莫斯奥由功臣变罪人。86分钟博个12码翻嚟，俾机会吉姆刚做刽子手射入，两队最终合演一场2-2的和局。香港寬頻电视记者郭子龙报道。